好，我们今天来聊点特别的，咱们一起回到中国历史上的一个黄金时代——唐朝。那可真是个艺术和文化大爆发的时期啊！就在那个时候，诞生了两位诗人，可以说他们的作品直到今天还在影响着整个世界。没错，这两位诗人就是大名鼎鼎的李白和杜甫。你看，一个被叫做诗仙，感觉就是那种飘逸洒脱、不食人间烟火的样子；另一个呢是诗圣，一听就觉得特别深沉厚重。他们俩不仅是好朋友，更是中国诗歌史上两座谁也绕不开的高峰。所以这就很有意思了，对吧？两个性格风格差别这么大的朋友，到底是怎么做到联手定义了整个中国诗歌，甚至影响了后面1000多年呢？今天咱们就来好好聊聊这个。好，那咱们就先从这位诗仙李白开始说起。李白自己就写过这么一句话，他说我的灵感不是从这个凡尘俗世里来的。哇，你听听，这是多大的口气！但说真的，这句话简直就是他整个人生观的一个完美写照，那种超然物外、浪漫到骨子里的感觉。可以说李白这一辈子追求的就是2个字：自由。他骨子里是个浪漫主义者，深受道家思想的影响，所以你看他的诗总是那么豪迈奔放，想象力简直能飞出天界。有人把他叫做唐朝的摇滚巨星，我觉得这个比喻太贴切了。在他的诗里，主角永远是那些东西：大自然、月亮、美酒，还有最重要的对自由的渴望。所以说，读李白的诗，感觉就像在经历一场风暴，它本身就是一种自然的力量。他写的是什么呢？是宇宙的奇观，是人那种最极致的狂喜的情感。他就是想用他的笔带我们一起超越这个有点平庸的现实世界。好，感受完李白的豪放不羁之后呢，我们现在要来看另一座高峰了。这位的风格可以说跟李白是完完全全的反面，他就是我们的诗圣杜甫。你看这个对比，他们的差别简直是一目了然。李白追求的是浪漫和远方，他关心的是整个宇宙；而杜甫呢，恰恰相反，他是一个脚踏实地的现实主义者，他的眼睛看的永远是人间的疾苦。所以你看，一个歌颂自由，一个坚守责任，完全是2个世界的人。我们来看杜甫的一句诗：国破山河在。这句诗出自他的《春望》，短短5个字，画面感就出来了。当时正是战乱时期，整个国家都支离破碎了，但山河还在。你能感觉到那种沉重感吗？这就是杜甫，他的视角永远扎根在现实里，充满了历史的沧桑。那么杜甫是个什么样的人呢？他的精神核心就是2个词：脚踏实地，还有同理心。他的思想里全是儒家的那种责任感，所以他的诗歌在技巧上是炉火纯青，用词那个精准简直了。人们叫他诗人史家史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他的诗就是一部唐朝中期的历史，记录了战争，记录了社会的不公，记录了他对家庭和国家的责任。简单来说，杜甫的诗歌就像一面镜子，清清楚楚地照出了他那个时代的样子。他用他那高超的技巧和深沉的同情心，把人民的苦难全都写了下来。真的说他是那个时代的良心，一点都不过分。好了，现在问题来了，这么2个性格、风格、追求完全不同的人，到底是怎么凑到一块儿，还成了好朋友，甚至结下了一段流传千古的友谊呢？你可能觉得能有这么深的友谊，他们肯定认识了好多年吧？但事实恰恰相反，他们真正在一起的时间短得惊人。你看，第1年他们俩见面就一见如故，然后就一起喝酒、旅行、写诗，但也就1年多，他们就分开了。而且最让人唏嘘的是，这一分开就再也没见过面了。可即便这样，他们之间的友谊也没有断，而是通过一首首诗继续着这场灵魂的对话。所以说，真正的友谊是可以超越所有差异的。他们俩的性格、世界观差那么多，但他们打心底里佩服对方的才华，欣赏对方的人格。正是这种互相的尊重和欣赏，才成就了文学史上这段堪称传奇的友谊。
那么我们应该怎么来看待他们留给后世的共同遗产呢？我觉得最关键的一点是，不要把他们看成是对手，他们其实是互补的，就好像一座大山上的两座高峰，缺了哪一个，这座山都不完整。真的，没必要去争论谁是最伟大的诗人，他们不是竞争关系，恰恰相反，他们俩就代表了中国诗歌艺术的两个极端，两个最重要的基本面儿。后人给他们俩的称号，我觉得总结得太到位了。李白因为他那种不属于凡间的天才和浪漫精神，被称为诗仙，就是诗里的神仙。而杜甫呢，因为他那无与伦比的写作技巧和厚重的道德感，被尊称为诗圣，诗里的圣人。所以，如果非要用一句话来总结的话，我觉得可以是这样：李白给了诗歌一个可以翱翔天际的灵魂，而杜甫则给了诗歌一颗能感受人间冷暖的心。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，值得我们每个人去想一想。诗仙那种超然物外的精神和诗圣那种悲天悯人的情怀，你觉得在今天的这个世界，我们更需要哪一种声音呢？这个问题就留给大家自己去思考了。